拜托给我3连，谢谢。没想到吧，我要白嫖。什么？这简直是危言耸听！可是我刚给隔壁 UP 投了币。你真是饿了，什么都能吃得下。免费的赞要不要？哇！我要！嗨，大家好，这里是易安超细致、超干货的 PS 系统课堂。那么我们从今天开始讲的呢，是咱们 PS 的工具。那么我们最开始讲的就是咱们 PS 里面最常用的，也是最基础的移动工具和选区工具。好的，咱们先来找到咱们的移动工具，对不对？就是咱们的这个移动工具，上下左右各有箭头的这个标签。好，咱们右键点击它，能看到里面有移动工具和画板工具2个工具，对不对？好的，那么咱们先选择移动工具，能看到它的旁边就是它们的这个快键字母 V。好，咱们选中它。选中它之后呢，咱们的这个光标没有发现什么变化，是不是？那么我们能看到相对应的属性栏呢发生了一些变化，对不对？那么比如说，咱们有什么自动选择呀，有什么组呀，对不对？什么显示变化控件呀等等。那么我们来一个一个看。那么我们在它们都不选中的情况下呢，咱们去选择其中的一个图形的话呢，它会跳出一个弹窗，对不对？不能使用移动工具，因为没有选中图层，对不对？那么咱们点击确定。那么咱们随便去选中一个图层，比如说咱们这个蓝色的三角形，是不是？我们能发现呢，咱们就可以移动这个三角形了。那么我想移动这个青色的正方形，那么应该怎么办呢？我们发现去点击这个青色的三角形呢，它还是不动。那么我们怎么办？选中咱们的这个青色三角形的这个矩形，对不对？就可以去移动了，是不是？以及咱们的这个六边形，对不对？粉色这个六边形，点中这个多边形，就会去移动了。但是呢，我们点击到它们的上方呢，不会去对它们造成任何变化的，是不是？好的，那么我们选择这个自动选择。那么这个自动选择呢，就是可以自动去选择他们每一个人的每一个这个图层。比如说，我要移动这个青色，是不是？移动了，对不对？我要移动这个粉红色的多边形，能移动。移动这个三角形，发现还是移动了。所以说我们可以理解这个自动选择为咱们可以自动选择咱们的这个图层，以及就是锁定咱们的这个图层之后，只去移动一个图层里面的东西，好吗 ？OK， 那么我们来看这个第二个这个组。那么这个组和这个图层是什么意思呢？那比如说，我这边还有一个新组，咱们把它解组，然后把它显示出来。显示出来呢，我们能发现这有3个圆，对不对？颜色不一样。那么咱们选中这个组。然后呢，我们去拖动它，能发现呢，它们能一起拖动，对不对？我们并没有去选中它们3个呀，是不是？只是选中它们这个组，然后它们3个就一起拖动了。那么我们再来选择这个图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能发现呢，它们的这个红色呢就可以去单独拖动了，是不是？黄色呀，以及这个草绿色也是可以单独去拖动了。那么这是为什么呢？那么这个呢，就是决定了你是根据组还是根据图层去选择咱们的图像。那么如果说咱们是根据组的话呢，咱们选择这个组，它们3个呢依然可以一起去移动的，好吗 ？OK， 咱们先撤回。好，咱们再去随便选中一个图形，然后呢，我们能看到这边有一个显示变换控件，对不对？那么这是个什么意思呢？是咱们没有选中状态下的，对不对？咱们去拖动任意一个图形，对不对？没有任何变化，是不是？那么咱们选中咱们的这个显示变换控件，点击它。能发现呢，咱们选中的这个图形，对不对？它多了这一个外框，是不是？包括咱们的这个三角形，是不是？以及咱们这个多边形，是不是？都多了一个外框，也就是呢，让你看得更明白一点，你到底选中了哪个图形，对不对？包括呢，咱们可以去在这个图形上呢去做一些这个最基础的一些操作，比如说给它变圆角呀，对不对？可以给它变一些其他的放大缩小，是不是？按住 Shift 呢，可以给它变扁，对不对？变长，对不对？可以随意去拖动它们。OK， 好，咱们先放回来。那么我们能不能在这个不选中这个显示变宽空间的情况下呢，去更改它的一个长宽高，也是可以的。那么我们把它先取消掉，选择咱们的这个三角形，对不对？我们可以按 Ctrl 加 T 调出它的这个显示变宽空间的这个元素来，对不对？也可以去放大和缩小，来更改它的一个长宽高，是不是？包括咱们的这个矩形呢，也可以去更改它的一个圆角矩形，是不是 ？OK， 好，咱们的显示变换空间呢，就是这么个用法。好的，咱们先撤回
撤回到最原始的这个状态。好的，那么我们能看到这个显示边框控件旁边呢，有一些这个什么呀？有一些这个什么长条组成的一些按钮图标。那么这是什么用呢？那么它们为什么是灰色的呢？它们为什么不亮？那么我们来选中2个图形来一起看一下。咱们选中2个图层了，是不是？能发现呢它们变亮了，是不是？但是呢咱们如果出来效果的话呢，它可能没有那么明显。所以说咱们选中咱们的显示变化空间，选中它，能发现呢它们2个被选中了，对不对？好，那么它们3个有点太平衡了，咱们随便给它打乱一下，对不对？随便打乱一下，然后呢咱们选中这3个，一起选中。咱们来看一下这些图标呢它的作用，对不对？我们能看到它们这些图标呢分别是左对齐、水平居中对齐、右对齐、什么垂直分布、顶对齐、垂直居中对齐、底对齐以及这个水平分布，这8个是不是 ？OK， 那么我们来一个一个看一下。我们能发现左对齐呢它是这个样子，是不是？它们这3个点呢全部是靠左对齐的，对不对？左边对齐的。然后中心对齐呢，能发现呢它们全部是靠中心这一条线来对齐的，对不对？以及右对齐，能发现呢它们这个边呢逐渐过来了，对不对？是不是这个正方形这边是最明显的？好，以及这个什么垂直分布，是不是？咱们点击它，它们3个呢不是什么居中对齐的，对不对？但是它们居中分布了，那是为什么呢？是因为它们3个这中间的这个间距呢是差不多的，是一样的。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顶对齐。那么这个顶对齐如果这个样子的话，可能看得不太明显。我们这边再把它给拖动一下，选中它们，点击这个顶对齐，发现呢它们全部是顶对齐的，对不对？我们给它变换一下它的一些大小吧，这样看得更明显一点。我们比如说我们把它3个的大小变了一下，对不对？选中它，然后来一个顶对齐，能发现呢它们的顶全部都对齐了，对不对？居中对齐，对不对？水平对齐了，以及底对齐，对不对？能发现呢它们3个呢都是依照这个最大的来进行上对齐、中对齐和底对齐的，对不对？好，来看一下这个垂直分布，它们呢3个是底对齐，然后垂直分布的，它们这个间距呢都是一模一样的。OK， 那么我们来看到旁边这3个点呢，它们也是有一些其他的什么？来，我们来看其他的一些分布方式的，按顶分布呀、垂直居中分布呀、按底分布，大家下来呢可以自己去试一试啊，变化还是很微妙的，大家有没有发现？是不是？还是很微妙的。然后呢，大家在用的时候呢，可以自己去试一试。OK， 好，那么这个呢就是咱们的这个移动工具的这个属性。那我们来看这个画板工具，点击它，我们能发现呢，咱们的这个鼠标变成了一个什么？一个由2条线和一个小正方形组成的这个图标。那么它是怎么用的呢？我们把画板放小一点，把咱们的这个光标移动到空白区域，是不是？能发现呢，咱们新画了一个这个什么呀？画板，对不对？咱们刚刚的那个画板呢，被这块画板给替代了。那么我们来看，我们点击这个加号，能看到它能向右增加画板，对不对？可以向上增加画板，可以向左增加画板，是不是？那么我们也可以去拖动它这个边框，是不是？去给它进行一个拉伸，对不对？咱们的这个画板呢就变长了，是不是？在咱们做一些包装呀或者其他的一些作品的时候呢，也可以去进行一些创作，对不对？给咱们的画板呢变成它的各种各样的包装呢尺寸也是很不错的。那么怎么删除掉呢？咱们直接按 Delete 或者 Backspace 就行。它会自动选择咱们不用去选择它，然后呢，它会自动选择咱们的这个画板，依次去减少。OK， 好，咱们选中移动工具，就点击确定这样就行了。然后呢，细心的同学就会发现，在咱们去增加画板的同时呢，咱们这边呢也会增加一个什么呀？画板1或者画板2，是不是？咱们去新画一个，对不对？去新画一个画板，能看到呢画板2，对不对？咱们去增加一个画板3，是不是？画板4，对不对？然后呢，我们能发现它们其实是一个组。我们再随便画一个东西，比如说画一个矩形，对不对？给它填充一个蓝色，还有再加 Delete。我们先要给它去增加一个图层，才能给它填充，然后再加 Delete， 是不是？填充那个蓝色，对不对？就在画板4上面。OK， 好，咱们撤回。
好，这个呢就是咱们的这个移动工具和画板工具。好，那么我们来跳到另一个文件上来看一下，咱们举第二个工具叫做矩形选框工具组。那么我们能看到这些里面有矩形选框、椭圆选框、什么单行选框和单列选框。那能发现呢，它们都是由虚线构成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去画一下，能发现呢，它们的这个效果就像一些斑马线一样，对不对？咱们呢俗称叫做蚂蚁线，像一个一个蚂蚁在爬一样，是不是 ？OK， 那么咱们把它画出来之后呢，那么咱们怎么把它取消掉呢？咱们按 Ctrl 加 D， 就可以把它取消掉，对不对？好，那么它有什么作用呢？就比如说，这个3秒降温，凉爽一下，这个图很不错，对不对？我想把它抠出来，那么咱们就可以用这个矩形选框工具，对不对？咱们可以把它图像给它放大，放大之后呢，跟着它这个边去画一个矩形，是不是？画一个矩形呢，咱们 Ctrl 加勾给它复制出来 ，Ctrl 加勾，复制出来，复制出来了，是不是？咱们关掉这个图层，也能发现呢，咱们的这个3秒降温，凉爽一下，这个图层已经被它们复制出来了。OK， 咱们就可以去随意去拖动它了，是不是？好，那么这是一个方法。然后呢，比如说，我要抠出这个补水亮肤的这个泡泡，是不是？那么我们就可以用咱们的这个椭圆选框工具，对不对？选中它，我们再可以去拖动它 ，Ctrl 加勾复制出来，对不对？我们能发现呢，依然就可以去拖动的，对不对 ？OK， 好，那么咱们的这个选框工具呢是这么用的。那么我们能看一下它上面的这些什么呀？这些属性，咱们先把它们删掉。那比如说咱们选择这个矩形选框，对不对？其实我们能发现它们的这个效果呢，其实都是一样的，是不是？所以说咱们只用讲一个就行了。选择咱们的矩形选框，对不对？这是咱们正常的矩形选框，是不是？第一个就是咱们的这个什么新选区，对不对？也就是一个选区，对不对？我们再去画第二个的话呢，就会替换掉第一个，对不对？对不对？永远画不出第二个。那么我们来看第二个，增加选框，添加到新选区，对不对？添加到选区，也就是说增加选区，选中它，咱们画一个这个选区，对不对？选中第二个图标，我们能发现呢，它的选区增加了，是不是？我们再去画，能发现呢，它们的选区是不是慢慢变大了？是不是？好，然后呢，我们来看第三个叫做什么呀？从选区减去，对不对？咱们点击它，那么我们再去画选区，能发现呢，咱们画的刚刚这一块选区呢，它不见了，对不对？遮盖的这一块区域呢，它不见了，是不是 ？OK， 好，然后呢，我们来看最后一个叫做什么呀？与选区交叉，对不对？咱们点击它，那么我们来看到咱们的这个光标呢，变了有一个叉号，对不对？右下方，咱们去画一个选区，能看到呢，它上边它们两个有交叉，对不对？它们两个交叉的这个地方呢是被保留下来了，而其他的这个部位呢是被删掉了，是不是？能不能发现？好，那么我们重新去画一个给大家看一下，一个大的，对不对？那么以及咱们可以去画一些什么椭圆的，能发现呢，它们只保留了这个半圆的这块区域，是不是？及咱们的这个单列的。那么这个单列的是什么东西呢？我们能看到它特别细啊，我们翻到它来看一下，能发现呢，它只选中了一行的这个像素格，对不对？1乘以1行，对不对？它只选择了一行像素格。好，那么顾名思义，咱们的这个单列的呢，也是选择了一列像素。OK， 好 ，Ctrl 加 D 把它取消掉，是不是？那么咱们的这个一行和一列有什么区别呢？就比如说，随便去做一个演示，那我选择这个单列，选中咱们的这个图层，对不对 ？Ctrl 加勾，复制一个，你就把刚刚咱们选中这一块区域给复制下来了，是不是？咱们选中它 ，Ctrl 加 T， 做出它的这个边框，对不对？我们可以去做一些什么背景图呀，对不对？做一些背景图啊，还是很好用的。那么在平时呢，咱们很少去用到这个单行和单列啊。好，点删除。好的，如果这节课对你有帮助的话呢，记得点赞、评论、投币、转发，最好是一个大大的关注。我们下节课再见啦，拜拜。